1977年，我国组织了一支打捞队，在福建附近的海域打捞一艘日本沉船。据说上面有40吨黄金、12吨白金、15万克拉的钻石，总价值超过了50亿美元。沉船的名字叫做阿波丸号，造于二战期间，是日本用来运送石油的工具。可是到了二战的末期，这一艘商业用船突然就被日本的军方给收编征用。可最后呢，阿波丸号并没有送上战场，而是去接送美国的物资。因为在1945年，美国一些平民在东南亚被俘虏了，那时候的东南亚正好就是日本的殖民地。日本人对待战俘的凶残可以说是臭名昭著，在东南亚的战俘们每天都是过得生不如死。基于这种情况，美国政府出面和日本沟通，他们希望能提供一些急需的物资给俘虏们，想让日本能够派出一艘船来运送物资。没想到日本很爽快的就答应了。可双方那时候正属于敌对关系，日本人真的会这么善良吗？当然不会。因为双方实力悬殊，日本人知道二战的败局已定，他们早已开始盘算，想要把东南亚一带的军政高管接回国。可是他们回日本的途中必须要经过太平洋海，而太平洋的制空权掌握在敌国手里面，就连太平洋的海面也有他们的巡逻舰艇。别说接送高管了，日本人的军舰一出海，走不了多远就会打进海里。他们刚好在愁这个问题的时候，而美国政府就出面提出了需求，问题就这样迎刃而解了。双方呢就很快达成了一致，签订了一个秘密协议。日本派出了万吨巨轮阿波丸号接送物资，而美国需要保证阿波丸号的绝对安全，也就是说不能临时检查或者是发起攻击。几年之后，这一艘装满了急需物资的阿波丸号来到了东南亚。船刚刚靠岸，那些日本的富商和高管们都争着抢着上这一艘救命的船。原本只能够容纳200多人的船，最终却挤上了2000多人。在阿波丸号返航之后4月1号这一天，他们进入了平坦的牛山海域。这4月份，海面上是大雾四起，而在这些迷雾当中，美军的皇后鱼号潜艇正在海底悄悄地行。很快他们就发现了正在不远处航行的阿波丸号。皇后渔船号的舰长阿福林或许在海里面待久，他并不知道阿波丸号的特殊性。阿福林初步观察认为那是一艘日本船，但是船身这漆着天主教的十字架，这让他十分不确定对方的来路。于是呢，他发出了警告，要求阿波丸号停船接受检查。阿波丸号的驾驶员并没有搭理他们，阿福林再三警告，而阿波丸号同样没有停船。他一怒之下下令把这艘船给击沉。接着4枚鱼雷迅速地逼近了阿波丸号。3分钟之后，第一颗鱼雷在阿波丸号的底部爆炸了。刹那间，爆炸的火光点亮了黑夜。不久之后潜艇的扫描仪显示周围已经没有了航行的船只，这也说明阿波丸号沉入了海底。皇后鱼号赶到了现场，只救出来1个人，他是阿波丸号的大厨，而其余的2009人无一生还。这件事情很快就激发了美国和日本双方的矛盾。日本政府认为自己完全按照两国的协议行事，要求美国向受害者的家属道歉，并且给出赔偿。而美国却觉得这并非是存心之举，当时海上烟雾缭绕，根本就看不清楚船身。再三警告之后没有反应，他们才无奈之下发动攻击了。总之，双方是各执己见，认为自己是有苦难言。从那之后呢，接下来的3年时间里面，美国和日本两国的媒体都对这件事情大肆报道，直到最后，日本都不知为何突然表示自己愿意撤回赔偿的要求，本国自愿承担受害者善后的所有费用，这才让阿波丸沉船事件慢慢的淡出了世人的视线。1972年，美国总统尼克松来到了中国，他十分看重这次访问，因为这是中美关系得到改善的一个重要标志。为了表示自己的诚意，他带来了一份清单，清单上面的字写得密密麻麻。正是这份清单将阿波丸号重新推向了人们的视线，同时也彻底揭开了阿波丸号的巨大秘密。原来，美国联邦调查局在此之前就已经开始调查阿波丸号的秘密，相关机构还运用了卫星定位系统，精确地定位了阿波丸号的位置。不仅如此，他们也调查了船上的装载货物。最后，他们把这些信息全部汇总写到一张清单上。清单上面虽然有很多不确定的字眼，但是清单上的内容足以让人兴奋。上面说，阿波丸号再有10吨白金、40吨黄金、15万克拉钻石、各种的珍贵金属和200吨我国的稀缺资源。美国媒体粗略计算下来，阿波丸号的货物价值高达50亿美元。
如果情况属实，那么在流山海域下就沉睡了一座金山。同时，美国还调查到了这些财宝的来源，号称马来西亚之虎的三峡凤文就是主人，他是当时东南亚日本人最高的指挥官，所到之处可谓是寸草不生。他在东南亚大肆的抢掠，然后又抓来10多万菲律宾的青壮年，秘密运输他的珠宝。1945年二战，日本战败，坐拥几十亿美元的三峡凤文突然成了战犯，最后死于绞刑。而他一死，名下的财产很可能会被日本秘密传送回国。结合所有线索，联邦调查局认为这些珠宝大概率装在了阿波丸号上，并且船上有可能藏有一个价值连城的古董，也就是我国失踪多年的北京人头盖骨。19世纪20年代的某一天，一项考古发现让全世界为之震撼。几位人类专家苦苦寻找了10余年的北京猿人遗址，终于在北京周口店的龙骨山上找到了。随之出土的就是北京猿人头盖骨，它被存放在北京协和医院相关的研究所里面。出土之后2年呢，日本人在卢沟桥发动了7·7事变，打进北京以后呀，日本人开始到处的搜刮财富。可是当时好巧不巧的，日本人统领裕人十分痴迷古人类的发展历程，我国一些热血青年很快有了危机感，北京人头盖骨肯定会被日本人盯上。他们策划方案，想要把头盖骨送出国，可是这个国宝却在我国领土上神秘的消失了。调查局的人认为，头盖骨失踪的时间刚好就是日本人疯狂抢夺的高峰期，所以他很可能是在送出国的路上被日本人截胡带走，然后又阴差阳错的回到了我国海域。当时的美国总统尼克松送出这份清单之后他们表示想要和我们一起打捞这艘沉船。后来就连日本和德国等国家也相继表示参与其中。可国际海洋法明确指出，每个国家都依法享有制海权，意思就是说，既然阿波丸号在我国领海里面沉没，那么就属于我国的合法资源，不管是个人还是国家，只要没有得到我国政府的允许，是不可以进行打捞的。只有我国可以进行合法的打捞作业。可是另外一个事实又摆在我们的面前，因为那时候我国的经济实力不如他国，缺乏水下工作的人才和打捞经验，而水下打捞的难度可想而知。正因为这个原因，所以美国、德国、日本3个国家都想要争着抢着与我国一起来合作。他们的决心是昭然若揭。虽然船在我国境内，但他们可以提供技术和人才，把宝物打捞上来，他们肯定要分一杯羹的。只是他没有想到，中国最不缺的就是黑马苗子。领导们商量之后决定把这个艰巨的任务分给我国海军与交通部，由他们来联合打捞沉船。这样一来，其他国家就没有损事儿，只能在边上看着。接到这个任务之后呢，中央下发了专属文件，将此次寻找金山的方案命名为7713工程。5月1号一早，我国海上救捞公司和海军部队就带着打捞的设备前往流山海域。当时台湾正在闹独立，两岸的关系始终是僵持不下。台湾海峡暗流涌动，他们顶着漫天的炮火声，开始了艰难的打捞作业。根据打捞队的回忆他们作业的时候，不远处就有军舰来回巡，水下也隐藏着潜艇。这样的架势让队员们压力很。台湾媒体表示，我们明面上是在打捞阿波丸号，实际上其实是想找机会解放它。虽然我国调动了最先进的打捞设备，也派遣了大量的军队来保证打捞人员的安全，但是对于作业的成功率，他们的心里很悬。毕竟阿波丸号已经沉没了32年之久，每过一天打捞就多了一份难度。打捞的队长马玉林是第一个下水的，30分钟之后，他到了当时潜水员前所未有的下潜深度。马玉林在摸索过程中，他发现不远处就有一根粗大的桅杆，当即就推断这根桅杆下面便是万吨巨轮。至于是不是阿波丸号，马玉林也不确定。这时他的氧气已经快要耗尽，只能先行返回。汇报情况之后呢，第2批的潜水员下水了，最后打捞出了2个名牌。对比阿波丸号遇难者名单之后，他们发现名牌上的人就是阿波丸号的乘客。不仅如此，他们还从沉船上找到了一块锡锭，这无疑是一个好消息。如果是美国提供的信息没错，那么水下的船一定是阿波丸号。那这次的打捞作业持续了几年之久。3年之后的一天，专家正在清洗打捞上来的物品，正当他们打开水箱去冲洗物品表面的玉泥时，一个刻有阿波丸号的船钟
出现在了大家眼前，钟的背面还刻有锻造的时间以及出品公司。专家们是欣喜若狂，他们用了3年时间来证明这些努力都是值得的。但是同样，虽然证实了这艘船就是阿波丸号，可他们3年打捞上来的大部分物品都是战略物资，并没有清单上所说的万两黄金。于是呢，打捞队员进入了沉船的更深处，他们拼命的掀盖，仔细的搜查每一个角落。最后，他们只找到了一枚小小的黄金戒指，除此以外，并没有发现传说中的金银珠宝。对此，我国的专家猜想，或许当年沉船的那个夜晚，日本人为了不让这些财宝落在别人手上，选择毁掉了整个金库，任由黄金白银流入了大海，永远的陷入了海里的淤泥当中。打捞队员认为，到了这个时候，作业已经没有继续的必要了。于是呢，他们停止了打捞作业，将阿波丸号在水下解体，然后打捞出水。终于，沉睡了整整35年的阿波丸号出现在了人们的面前，规模最大且耗时3年的水下打捞作业宣布结束。好了，我是方兄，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喜欢请点赞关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